大家好，我是阿正。美国是现在这个世界上的霸主，他可以今天制裁这个，明天制裁那个，还能让小弟按照他的意思心甘情愿地干各种脏活累活，比如澳大利亚。虽然有些人看不惯，但是到目前为止，有能力这么干的也只有强大的美国。那美国是如何做到现在能称霸世界的呢？因为它掌握着一项非常重要的权利——海权。今天呢，我们就来说说这个过程。哥伦布1942年发现了美洲大陆，到今天500多年的时间里人类对海洋的理解发生了翻天覆地的变化。我们大部分人都是从自己的视角出发去认识这个世界的，因为人是在陆地上生活的，所以最直观的认识就是海洋把陆地给隔开了，切断了大陆之间的联系。但是航海技术的发展让人们慢慢转变了这个看法，大家突然发现了这么一个事实：谁控制了海洋，谁就是世界的霸主。16世纪的葡萄牙，几百万人的小国可以成为世界上最强大的国家。同样的例子还有17世纪的海上马车夫荷兰，再到后来18世纪的英国掌控了海洋之后，它成了日不落帝国。再到后来我们就知道了20世纪的美国超过英国之后成为坚持到今天的世界霸主。而从这个视角再看海洋，战略家们发现海洋其实不单单隔开了各个大陆，它还连接着各个大陆。海洋就是大陆之间的纽带。对海洋的理解最深刻的应该就是美国的海洋战略家马汉了。马汉的父亲是西点军校的教官，他们家算是军事世家。马汉也进入美国的军事学院学习，毕业之后呢，他还参加了联邦海军。不过他并不是一名合格的士兵，他开的船经常出一些莫名其妙的事故，一会儿去撞了浮标了，一会儿又撞了别人的船了。好在那时候的美国海军实力其实很弱，也没有什么像样的军舰让他去撞。船虽然开得不好，好在马汉文笔不错，又特别喜欢研究历史，于是他就开始研究历史上各国海上力量发展对一个国家究竟意味着什么。他还着重研究了当时最强大的英国。1890年他把自己的研究成果整理成书《海权论对历史的影响》。在这本书里马汉提出了海权论这个概念，并且提出了海上的力量对整个国家的经济建设的作用。马汉认为海上最有价值的就是行驶在海面上的商船。贸易是一个国家强大的基础，而海军就是用来保护这条海上贸易通路的。所以呢，马汉认为发展海上力量，控制海上的交通要道，才能保证美国的繁荣与强大。马汉还提出了美国成为海洋霸主的3个要素：首先要保证自己能生产出受全世界欢迎并且易于交易的商品，有了商品才能发展与其他国家之间的贸易，通过贸易呢才能赚取利润。但是光有商品还不行，还得把商品运到从事贸易的国家。要做到这一条呢，就必须发展2项技能，第一是航运，第2点呢，就是要保证货物的安全，要有海上能依靠的海军力量。但是光有海军还是没有办法解决生产和交易环节的安全，这就需要第3点，美国能把自己的力量快速投放到世界上的其他地方。于是建立一个可以信赖的全球网络势在必行。建立网络并没有想象的那么简单，需要找出世界上的那些关键节点，结盟或者直接殖民。自从马汉提出了海权这个概念每一位进入美国海军学院的军官都要学习海权这门课。而提出海权论的马汉也成为美国历史上最伟大的战略家之一。1933年罗斯福当上了美国总统，在他的任期内爆发了第2次世界大战，他成了这个战场上最重要的那个人。美国能称霸世界最直接的原因也源于这场战争。罗斯福非常佩服马汉，他认为海军的军力是美国军力的根本，于是他就想塑造一位美国的海军英雄，提振美国的海军士气。但是美国的历史就这么长，能给他的选择的人并不多。选来选去呢，他选择了一个美国独立战争时期的雇佣军。当时美国在跟英国打独立战争，那时候的英国是这个世界上最强大的国家，也拥有最强大的海军，而美国连正儿八经的海军都
都还没有成型。美国海域附近还有许多带着武装力量的海盗，这些海盗抢劫行驶在海上的商船。当时大部分的商船都是英国的，这么一来美国在跟英国打仗，海盗在打劫英国的商船，美国又没有正式的海上力量，缺人手，于是双方就开始合作。美国把大批的海上撕裂船的人员编入了海军，但是这样的海军根本不服从管理，他们的目标不单单是帮助美国打仗，更重要的是可以光明正大的抢劫英国的商船了。在这帮鱼龙混杂的人中有一个叫约翰·保罗·琼斯的人表现得非常出色。他率领着军舰来到了英格兰北部的怀特哈文港。当天晚上呢，他就登岛了，然后跟海盗的作风一样，在岛上的酒吧里喝了一晚上的酒。第二天早上呢，他一把火烧掉了停靠在海港里的船只。不过这些船只呢，大都不是军队的，而是岛上的渔民的船。按照道理来说这样一顿操作并没有对英国的海军造成什么实质上的伤害。但是这起事件之后，英国的舆论是不断的发酵，英国的老百姓觉得大英帝国这么强大的皇家海军，居然连美国这群海盗都对付不了，英国普通民众完全没有了安全感，这让英国的皇家海军不断遭受到舆论的抨击，重重的挫败了皇家海军的士气。这件事在美国人看来是立了大功一件。那琼斯是怎么能神不知鬼不觉的干出这件事的呢？背后的真相是琼斯自己就是苏格兰的人，怀特哈文港就是他从小长大的地方，这个港口对他来说太熟悉了，想混进去很容易。再后来琼斯率领好人理查号跟英国的塞拉比斯号发生了海战，不过琼斯被俘虏了，别人俘虏之后都投降了，但是他呢坚决不投降，还说我都还没开打呢。不过后来琼斯并没有死，而是回到了美国。但是呢，他觉得美国人给他的待遇并不高，于是呢，他又来到法国寻找机会，最后死在了法国的巴黎。老罗斯福正是看中了琼斯面对强大的英国不投降，被俘虏了还能喊出我还没有开打呢这种豪言壮语。1905年按照罗斯福的指示，琼斯的遗体被美国用海军的军舰运回了国，并且举行了非常隆重的葬礼，把琼斯描写成一位足迹遍布整个大西洋的勇敢战士。他的不怕死的精神，他的故事被写进了美国的海军学院的教科书。后来甚至有人说琼斯就是美国的海军之父。罗斯福的目的呢也达到了，他要的就是这种不怕死的精神。1941年日本偷袭珍珠港，特别凑巧的是原本停在那边的大量的重要军舰正好不在港里，但是呢，遭遇轰炸的美国民众早已群情激愤。就在这个时机，美国的海军力量趁着攻打日本的机会进入了太平洋，而美国的力量进入太平洋，导致日本原本要入侵澳大利亚的计划就搁浅了。如果当时日本攻打澳大利亚，澳大利亚还真有可能被灭国。美国救了澳大利亚一命，所以直到现在美国的海军在澳大利亚都备受尊敬，而且澳大利亚也成了美国最忠实的小弟。在这期间呢，马汉早已设想好的一个个据点开始被建立，关岛、冲绳、菲律宾、新加坡等等，这张遍布全球的大网也编织完成了。至此，马汉提出的3点设想全部实现，美国也夺得了海权，成为了世界的霸主。一个国家再强大，如果海上的力量一般，那最多也只是一个区域性的强国。如果一个国家的海洋力量成为了世界第一，那么它蜕变成世界级的强国也就不远了。好了，今天的故事呢就讲到这里。如果你喜欢今天的故事呢，就请帮我按赞、订阅、分享。我是阿正，我们下期再见喽，拜拜。